Western Digital 旗下 WD 硬碟自2013年以色彩颜色区分应用领域，引领了专用硬碟的风潮。专为监控应用推出的指标监控专用碟，也是业内大家耳熟能详的机种。但近年因监控需求的变化，让储存容量的需求越来越大，很多监控厂商开始推出具备 RAID 的监控录影主机与网络储存系统，而储存设备厂商也推出了具备监控录影功能的储存设备。这样的变化，如何正确挑选你所需要的硬碟呢？基本上，因为每个硬碟，我们的想法是说都有它一定的任务，还有它的天命，所以为了方便现在一般消费者去做选择呢，我们就用了一个彩色的系列，或者有些时候我叫我们的硬碟叫做彩虹部队了，所以就有你刚才说的蓝标、黑标、红标、紫标，还有就是金标。那最主要的那个区分方式呢，就是蓝标我们会主打一般的家庭用户或者是上班族使用，那工作时间可能就是一天8个小时，工作6天。那黑标的话呢，就是以我们的电竞或者是高端玩家、高阶玩家的一个主要族群。那红标那当然就是 NAS 为主，而指标呢，也就是你可以看到在我们的那个 logo 上面呢，就是以监控为主。而当然如果所有这些都没无法满足到一般消费者或者是红标、指标、黑标、蓝标的话呢，就是我们最强的那个队长出面，也就是我们的金标，就是我们的企业级的那个硬碟。所以以颜色的那个分法呢，就是会以这样来去做一个区分。那一般来说的话，因为我们的 NAS 呢主打呢就是红标，那么监控的话呢就会主打我们的指标。那这个情况下，到底一般的客户，尤其是现在 NAS 的那个机器有非常多的一个额外的那个功能，那监控也是其一，那这个时候呢会使用哪一种的那一个硬碟会比较适合？那当然我会还是会建议说用我们的红标为主。那这个是一个非常特殊的一个情况，为什么？因为呢今天因为毕竟 NAS 的厂商会根据它的那个机构建架呢来主起这个监控的范围，所以如果今天你是使用 NAS 来去做监控的这个功能的话呢，我们还是会建议用红标，因为我们的红标呢毕竟是有对 NAS 做了一定的相容性的测试，还有毕竟跟很多的厂商做配合的单位在这边。为什么我们今天要用指标和红标的这个概念呢？其实有非常大的原因。第一个东西呢，就是我想跟大家介绍的东西，就是一个东西叫 workload。workload 的话我翻译成是工作负载量。那工作负载量的定义是怎么样？只要你对我们的硬碟有做任何的读取和写入的动作，我们都称之为工作负载量。而它的单位呢就是以你读取和写入了多少的资料量。所以今天如果以一般的我们的指标入门款或者是红标的话呢，我们的那个定义是180TB 一年，那我们今天保护你我们的产品是3年，所以整体的寿命量的话，我们就会以180×3，那代表它的寿命量就有540TB。 所以对于24×7的监控环境来说，其实并不是很够，尤其是当你的那个摄影机的数量越多的时候。所以如果真的要用 NAS 产品来去做监控的话呢，我们会建议是用红标，但是呢就是比较我们的 Red Pro 系列或以上。因为 Red Pro 系列的话呢，至少我们就是有300TB 一年的工作负载量，5年保护，那就代表它可以承受1500TB 的写入资料量。那不用说我们的企业硬碟就更高，550TB 一年保护你5年，2750TB 的那个寿命量。那回到来指标也是一样，那指标的话呢，我们的1TB 到 6TB 之间呢是180TB 一年的那个写入工作负载量。那事实上的话呢，我们就有360TB。 所以要特别注意一下，我们有一个叫做 All Frame AI 的这个功能，只要是看到有 All Frame AI 的话呢，它的工作负载量呢就是360TB 以上一年。对，所以真正的可以去区开，我觉得我们的蓝标、黑标、指标和红标呢，就是会要看可靠度的工作负载量。